告诉我天快要放晴，我不怕。你能不能答应做我什么多哥的女朋友啊？你听我把话说完。单一凡这个人有秘密，他老是喜欢玩消失，一消失就是三天。你想，你做了他女朋友，自然就知道他去了哪，到时候你就把他的秘密告诉。不好吧？毕竟这是人家的隐私。洛洛，我问你，这样都不行吗？过来。别哭了，妆都花了。已经没事了，我，你不都已经出来了吗？是不是？啊、哦。我这个人嘴笨，我不会安慰人。这是我妈给我编的。她帮过我，这一次就当回报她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燕未定。为什么不接电话？跟我走。哎，走。妈，你到底怎么样才肯跟我谈恋爱？行，我答应你。既然你这么死缠烂打，不过我不是当你女朋友，是当你秘书。陈心，你快到单一凡办公室来，等会儿你就能看到他的秘密。不然我该在哪儿？你是单一凡？你们在干什么呢？这种感觉陌生。不是你想那样。陈星，你跟他到底什么关系？不用你管。好，不用我管是吗？说的。告诉我天快要放晴，我不怕跌倒。夏洛洛，你要是再去当间谍你就完了。